发咳嗽、食疗的潜在性。在咳嗽方面，一些特定的食物和饮品可能有助于缓解咳嗽症状。以下是一些可能对缓解咳嗽有帮助的食疗方法。1. 蜂蜜。蜂蜜被认为具有镇静和抗炎特性，能够缓解喉咙刺激和减轻咳嗽。您可以将1茶匙蜂蜜加入温水或茶中饮用，或者直接服用。2. 姜茶。姜具有抗炎和镇静作用，可以减轻咳嗽和喉咙不适。您可以制作姜茶，将姜片放入沸水中，再加入蜂蜜和柠檬，饮用时可能有助于缓解咳嗽。3. 柠檬蜂蜜水。柠檬富含维生素 C， 蜂蜜具有舒缓喉咙的作用。将柠檬汁和蜂蜜混合在温水中饮用，可能对咳嗽有帮助。4. 红枣蜜糖水。红枣被认为具有滋养作用，蜜糖则有镇静作用，饮用时可能有助于缓解咳嗽。5. 高维生素 C 食物。维生素 C 有助于增强免疫系统，对于感冒引起的咳嗽可能有一定的帮助。您可以增加食用柑橘类水果、草莓、花椰菜等富含维生素 C 的食物。6. 枇杷和枇杷膏。枇杷和枇杷膏被认为是一些人们在传统医学中用来缓解咳嗽症状的自然良药。它被广泛用于中国传统医学和其他亚洲国家，作为缓解咳嗽和支气管炎症状的药物。枇杷膏有舒缓喉咙和止咳作用，对于感冒引起的咳嗽可能有一定的帮助。将古代智慧的养生之道融入到现代现实生活中。古代智者相信饮食是调整身体健康的关键，他们提倡饮食的均衡和多样性，预防胜于治疗和顺时养生等天人合一传统理念。根据阴阳五行的理论，选择不同的食物平衡身体的能量，尤其在精神层面上的修身养性，力求气血畅通和体质的阴阳平衡，也应对处理生活中的各种烦恼和压力的挑战，帮促进良好的新陈代谢循环。大自然赋予我们宝贵的疗法与智慧，更多的食疗与心灵疗愈值得我们共同探索。以下链接供参考。自然疗法凭借大自然丰富的草本资源与人类与生俱来的智慧，能将复杂的健康问题化繁为简，并寻找有效的解决方案。当代社会节奏飞快，压力、焦虑与环境污染成为影响健康的主要因素。然而，古人没有现代医学先进的仪器，也没有大量的人工药物，却依靠对自然的洞察与顺应天地之道，活得更健康且工作效能更高。古人的智慧与心法，敬天爱地，顺应自然。中国古人强调万事讲心法，即透过内在调整、学习与反思，来适应环境并改善身心状态。他们认为疾病的产生往往源自于生活失衡，于是透过饮食、作息、草本疗法与情志调养来恢复健康，而非仅仰赖药物治疗。古人没有现代医学检测设备，但他们凭借常年累积的经验，运用草药、食疗与自然疗法，成功对抗疾病。例如，大自然的草本宝库，各类中草药如黄芪补气、甘草调和、蒲公英清热解毒、生姜驱寒，这些都是大自然赋予人类的医疗资源，足以抵过许多化学药物的作用。身心平衡的养生法则，古人讲究天人合一，认为身体如同自然界一样，需要与40节律相应，适时进补，顺应四季变化，以达到最佳健康状态。长寿智慧的实践。现代人寿命虽因医疗进步而延长，但慢性病与亚健康问题却日益严重。相较之下，许多古人依靠自然饮食、日常锻炼与心法修养，反而能维持更高的生活品质与工作效能。自然疗法的应用，回归简单而有效的健康方式。1. 草本疗法与环境净化。自制酵素可去除农药残留，净化空气，甚至作为天然环保清洁剂，帮助身体排毒，改善家居环境。天然防蚊植物，夏季蚊虫猖獗，种植香茅、薄荷、薰衣草等植物，可有效驱蚊，避免使用含化学成分的驱虫剂。2. 情志养生与心灵疗愈。亲近自然，透过踏青、赏花、观海、旅游等方式，调节情绪，舒缓压力，让身心回归平静。培养兴趣与专注力，学习乐器、下棋、阅读、绘画、木工等手作艺术，不仅能提升专注力，也能带来内心的满足与宁静。
社交与公益活动，参与志工服务、朋友聚会、社区活动，建立支持系统，提升幸福感，避免孤独与焦虑。回归原初，重拾古人智慧，拥抱大自然的疗愈力量。自然疗法的核心在于顺应天地之道，借助大自然的草本资源，透过简单而有效的方式来提升健康。当我们学会与自然和谐共处，调整身心，调试情志，就能找到真正的健康之道。在这个纷扰的时代，让我们重新认识古人的智慧，回归自然，拥抱真正的身心平衡与长寿之道。在这个快节奏的现代社会，我们的身体、心灵和环境都面临着各种挑战。我们常常不自觉地承受着不纯洁环境所带来的压力，例如不健康的饮食、不当或过度混合使用不明药物，以及精神压力对健康造成的威胁。中华大地历经5000年的文化传承，深植于儒、释、道的养生智慧，为我们提供了宝贵的启示。古人凭借这些智慧，结合自然界的百草力量与精神疗法，与天地和谐共存，孕育出无穷的养生之道。我们都熟知古人深信预防胜于治疗的道理，他们明白通过遵循适合自己体质的饮食和生活方式，可以预防疾病，保持健康。正如古语所言，药补不如食补，食补不如神补。这不仅强调饮食在养生中的关键作用，更突出了精神层面的修养。古人透过冥想、静坐、养神等精神疗法，保持内心的平衡与宁静，从而达到身心灵三位一体的健康境界。药字的结构正是古人智慧的结晶，由草和乐组成，象征草本植物与精神疗效的结合。草代表草药的自然疗效，调和人体阴阳，增强自愈能力，而乐则体现精神健康的重要性。古人深知情志对身体健康的影响，这一字形也反映了天人合一的宇宙观，强调人与自然环境和谐共生的重要性。健康自然美频道一起与大家探讨自然与养生观，解开久远的风尘记忆，回归中华传统养生文化，通过百草的神奇食疗来预防各种各样的疾病发生。大家可以参阅本频道的播放列表，或点击下方的链接了解更多，将古人的养生智慧融入到现代生活中，学习古代先贤的智慧，感恩大自然的恩赐，善用百草与食疗，和回归身心灵的原初与和谐。古人注重身心灵三位一体的健康，除了借助饮食和运动等保健方法，以修身养性为重心。他们遵循宇宙天人合一的规律，融合身心灵的和谐，以达到身体的阴阳平衡。乐观心态有助于气血的良性运行，以平和的心态面对外界的挑战，减少焦虑与烦恼。健康的精神状态是身体健康的基石。将中华文化养生之道融入现实生活中，真正的活出健康自然美。